有的也许让我相一会儿别上错车了，你记得看一下车牌号。我我我是说，我看。有我在，他们还敢不宰我们吗？还有，我六步。 去医院，他这是出麻疹了，应该是最近抵抗力下降才传上的。我先开药给他退烧，回静养，休息几天就没事了。你出过麻疹吗？没有的话最好隔离。我出过。 给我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想套路我？看你这一步步走的，引起好奇，建立神秘人生，接着反转，让我发现你最脆弱的地方，情感虐待完了，现在又开始撒谎。 谢谢。 小鹿来点。喂，我们刚看完医生，我带他回去就好了，你不用来接我们。买点吃的放在家里吧。哦，对了，这几天你可以先不用来家里了。嗯，好，谢谢。是小鹿姐姐吗？嗯，为什么不让她来？ 他没得过麻疹，容易被你传染。 Klapp! <coughs> 嗯、怎么了？还没睡啊？你睡沙发、啊？嗯，挺绅士的。